古惑仔之江湖新秩序10月15日晚在湾仔进行拍摄，导演王晶亲身到场指导，叶念琛凑巧路过也特意上前与王晶打招呼。戏中饰演陈浩南的罗仲谦，演山鸡的梁烈维，鸡眼包皮的林子善同场拍摄，独缺黄贯中及沈振轩二人。当天戏份在湾仔一间大排档拍摄，庄思明饰演女同性恋者，与女演员行为亲密，更有湿吻的场面相当缠绵。至于猛男罗仲谦身穿皮外套及低胸汗衣，微露诱人胸肌，略见胸前纹身。